我想吃这样的果冻，为我做它吧。好的，太好了，我会做的。果冻，哦，我有芬达。打开盖子，它好难打开啊。哦，好像成功了。来吧。并没有。哦，我知道了，请拿着。就是这样，还差一点点。哎呦，给我，一会儿都洒了。当然，谢谢你。我来尝尝。看着点，不要呛到，亲爱的艾玛。芬达简直太棒了，但需要做果冻，所以我要把蜂蜜加进去。哦，好香啊，必须要尝一尝。真美味，太甜了。我要再吃一点。倒进瓶子里。哦，没错，果冻，再吃一点点。你真爱吃甜食。哦，真好，现在可以倒了。来吧，出来，倒出来啊！再倒一点。好吧，都没了，得想想办法。哦，我马上就回来。你去哪里？没错，这就是我想要的。亲爱的蜜蜂，我拿一窝蜂蜜，我要用来做果冻。哎呦，哎呦呦，哎呦呦！你们为什么这么生气？你们为什么飞来这里？哎呦，我只是需要一点蜂蜜。哦，我好像跑开了。现在我有真正的蜂蜜了，有这么多，而且非常美味。就是这样，一点一点的倒进瓶子里，然后合上盖子。现在一定要把它摇晃好。太棒了！那接下来呢？哦，没错，需要放进冰箱里。就是这样，只剩下等待了。锅就煨了。我有一只美丽的蜘蛛和非常好的蟑螂。一只艾草和神奇的羽毛，一颗神奇的美味的药丸，当然还有难以置信的药水。这将是超级神奇的果冻。没有章鱼的爪子怎么能行呢？美味需要它们，好好的搅拌它们，就做好了美妙的果冻。这是女巫的最爱。我要用口香糖，它非常美味。好棒的长长的口香糖，就是我需要的。把它放进搅拌机里，多放一些，就是这样。现在我要好好的搅拌它们，拿出最好的蜂蜜。哦，没错，把它放在上面。现在把蜂蜜和它们混合在一起。然后我就做出了非常棒的能咀嚼的口香糖果冻。我来尝尝。哦，没错。现在要把它们小心地倒进一个瓶子里，然后用液态的冰冷却它。你们看，一下子就冻住了。我的果冻会是最美味的。它有时尚的外观和令人难忘的回味，还有我要加一点闪粉，神奇的能冷却的闪粉，还有什么能更好呢？我认为已经可以了。哇，好大的一瓶冷却的果冻，太棒了！看，哇，全部都很鲜艳。我从蓝色的开始吧，颜色真漂亮。哇！天哪，这太好吃了！哎呦，这是什么？蜜蜂？那算了吧。接下来是什么呢？哦，粉色看起来很有食欲。哦，好好吃啊！哇塞，还可以吹泡泡，又美味又有趣，太棒了！那么第三个选项，这完全没有食欲，但我还是要尝一下。那么相当不错。哎呦哎呦哎呦呦，我怎么了？
不，我还是不要喝它了，粉色的是最好的。不，我真棒。这次我想要棒棒糖，就是这种漂亮的。哦，我知道我要做什么，拿出娃娃，准确的说是它的一部分，拆下它的手，然后拿出锅，在炉子上预热锅，加入糖、水，然后搅拌它们。我的糖果的颜色会是最好的，也就是黑色。加入染色剂，然后搅拌。哦，很好，这是很棒的棒棒糖。现在把做出来的液体倒进杯里，然后把胳膊放进去，稍等片刻，然后拉出做好的棒棒糖。就是这样，缠在胳膊上的糖果很像晚礼服的袖子。那我要做什么呢？哦，勺子很适合。我要把糖撒在上面，然后使用燃烧器，这样会快得多。这很像魔法。哎呦，它被烧得太彻底了，得尝一尝。哎呦，好烫啊！我的舌头，去冷却它吧。我同意。冰箱在哪里？把我的棒棒糖放进去一会儿，这样会更好。哦，没错，太好了！把糖加进这个红色的糖浆里。我做的糖果真是太美味了，完美！还需要稍稍搅拌一下。没错，现在就做好了。我做的长条真的很不错。我现在要把它擀开。没错，很有食欲。现在在红色的长条上，我要加点白色的，先把它们扭在一起。然后把它卷成棒棒糖的形状。我做的和画上的一样。没错，我是天才厨师。我的棒棒糖怎么样了？它是否可以了呢？哎呦，哎呦呦，它粘住了。哎呦，好痛啊！至少它已经冷却了。看看我做的棒棒糖多好。哦，好多选择啊！这是什么？闻起来就不太好，味道简直就是恶心。而这个很奇怪，但闻起来还不错。味道非常不错。什么？他为什么要把我的娃娃的手扯下来？这太可怕了！哦，而这个棒棒糖是必须要品尝的。好好吃啊！我喜欢。没错，这个是最好的。太好了！我对我的专业很有自信。他的肩膀上是什么东西啊？他们要做什么呢？哦，没错，可以做出这种蛋糕吗？当然了，这个我能做到，需要面粉和牛奶。现在打2个鸡蛋，加入黄油，当然还有糖，把它们混合在一起。这是很棒的面糊，对吧，星期三？小手行动吧。首先加入面粉，没错，倒进碗里，然后倒牛奶，然后要打鸡蛋。哦，别忘了糖。现在需要把它们混合起来，而我要加一些我身上的东西。没错，这样绝对要好得多。你很棒，小手。什么？手为他烹饪了这一切？我天哪！好吧，本聚精会神，需要烹饪了。我要用小松糕，用它们做第一层。现在用鲜奶油盖住它们，再盖一层小的松糕，再多加一些鲜奶油。真漂亮啊！而且很美味。这只手在那里滚动什么？好了，我的蛋糕快做好了。
我的小手呢？没人看见它吗？好吧，我来处理蛋糕，用我的刀摆脱多余的东西。小手连这个都给我做好了，这里放一点，那里放一点，就是这样。我做的像真的脑子一样。怎么样，贝蒂，喜欢吗？是的，当然了，真恐怖。好了，蛋糕不会自己出现，是时候做第2步了。用奶油覆盖住蛋糕，侧面也不能忘记。现在用刮刀把它抹平，很漂亮。蛋糕的装饰好像还不够，我现在就来改善它。把牛奶巧克力放到模具中，为了让它更快的凝固，可以使用蛋液。现在加入巧克力酱，当然还有坚果。简单的画上几笔，我就做出了真的 M&M's。大的装饰在这里，小的我要撒在上面。哦，是的，我的蛋糕做好了，我已经超越了自己。没错吧，星期三？这太甜了，我要给我的蛋糕加一些血，要多加一点。没有眼睛可不行，这样更好了。佩奇喜欢彩虹，所以我要使用彩色的糖针。蛋糕很棒。哇，星期三，你的蛋糕好像是活的。当然是活的，这是大脑，让我们送去品尝吧。哦，这是一个巨大的 M&M's 蛋糕，这是什么？大脑？天哪，我最好从本的蛋糕开始。这就只是鲜奶油和松糕，当然很好吃，但它算不上是蛋糕。好吧，现在我来尝尝厨师的蛋糕。哇，好大的糖果啊！而且它太好吃了，我觉得蛋糕会更美味。我很开心。看来该尝尝星期三的蛋糕了。希望这不是真的血液。等等，这是草莓糖浆，而这是有夹心的眼睛软糖，非常美味。哇，这味道太棒了！星期三，你胜利了，我停不下来。哦，星期三，恭喜你！我非常喜欢这个蛋糕。等一下，它在动吗？这是什么？人的手吗？啊！救命！拿掉它！来人！哦，原来小手在那里。是什么呢？这样就行了。我想要意大利面。这是面条吗？这个小孩子都会做。我可以用方便面。打开盖子，倒出调味料，把水壶放在这里。很简单。那它有什么？太可怕了！星期三把恶心的虫子撒在了盘子里。我觉得佩奇不会喜欢它，我来把它扔掉吧。你像个女孩子一样。好吧，我来给她做意大利面。拿出果冻粉，在里面加水，再加入一些颜料，搅拌它们。现在我的剪刀会帮助我剪掉玻璃杯中的吸管的多余的部分，然后将面糊倒入其中，等待它凝固时，我要把阿里奥饼干分开，好像没有人能看到。我无能为力，奶油真的很好吃。现在我要把剩下的饼干变成碎屑，从吸管中取出果冻，做的还不错，看起来很像虫子。把它们放在饼干上，这就是我的意大利面。星期三有他自己的计划，而我要做自制面条。就是这样，现在需要把它煮到漂浮起来。自制面条为什么要那么复杂呢？只需要把开水倒在方便面上，现在合上盖子。我说了合上，盖子关不上。
哦，有办法了！现在我要用熨斗来融化它。向我学习吧，贝蒂。为什么要向你学习？好吧，我的意面煮熟了，现在我要用油炸它。哦，真好看！一定要在上面擦一些奶酪，还要加几个西红柿作为装饰品，非常漂亮。你这也太费劲了，我的面条也不差，我现在就打开它。见鬼了，它盖得太紧了，怎么办呢？没错，只需要在吸管上粘上口香糖，这样会方便得多。噔噔噔，我的面条做好了，我们的也是。你们已经做好了，我要从最安全的开始。哎呦，这不会太硬了吗？看起来很奇怪。干的意大利面，很一般。这是什么？土地里的虫子吗？它们好像不是活着的。好吧，我来尝尝。加油，贝奇，你可以的。等等，这非常美味。这是果冻和奥利奥。那么继续吧，显然不需要叉子了。如果我理解的对的话，应该用吸管刺穿盖子。哎，这是咀嚼过的口香糖。我来尝尝，汤很美味，面条也很好吃。芬，你赢了，我非常喜欢。真的吗？哦，太好了，太好了！哦，对不起。现在是什么呢？就是这个，看，我想要巧克力饼干，就是这种的。小菜一碟，没什么好烹饪的，只需要打开盒子。就是这些，我要犒劳自己一块。真好吃。其余的人怎么样了？这次我不会输的。拿出面粉、牛奶、2个鸡蛋，把它们好好的混合起来。现在需要擀面杖，这对我来说不是问题。幸好我带了我最爱的擀面杖。现在在模具的帮助下，我要切出饼干的形状。我要做好几种形状的。我最爱的模具是永远不会让我失望的，真漂亮！哎呦，星期三，你在做什么？这是面团的钝头台，需要把它分成几部分。现在我要把它们变成手指的形状，没有指甲的手指可不行。然后把它们放在烤盘上。做釉料需要糖、水和绿色的染料，搅拌均匀，在刷子的帮助下涂抹我的手指头们。好了，是时候烤它们了。连接导体，会有光的出现。哦，没错，它们已经做好了。你觉得怎么样，贝蒂？非常特别，我的饼干也是烤的。现在需要用巧克力覆盖它们，但是我的巧克力的颜色会和形状一样多。还要把它们放在一起，我的饼干汉堡就做好了，真是太壮观了，太吓人了！你们做的太慢了，而我很久之前就已经……哦不，我真的把饼干都吃掉了吗？那怎么办呢？哦，有了，我要煎吐司，拿出白色的巧克力酱。哦，好香啊！哎呦，吐司好像烧焦了，算了，
只需要放上巧克力酱，然后盖住它。这很下了。不是的，形状不一样，需要把多余的吃掉。看，这样更好了。连我都觉得恶心。好吧，尝尝吧，佩奇。哇，这次你们真的很努力。除了本，这到底是什么？这已经被人吃过了吗？哎，都是口水。不，谢谢，我不会吃它的。接下来是什么呢？我要尝一尝这些神奇的手指头，看起来还不错，味道也非常好，我根本停不下来。但现在我要尝一尝这个汉堡，这么多不同的饼干，看起来就像汉堡一样。哦，面包很好吃。我要一下子把它们都吃掉。好酥脆，好多巧克力。我非常喜欢这个饼干。贝蒂，胜利属于你。真的吗？终于啊！我不能高兴一下吗？太好了。我建议从简单的开始，给我做美味的意大利面吧。哦，意面很容易，这只需要最普通的意大利面。我这辈子都没有做过它，但我想我可以的。但怎么把所有的意大利面都放在这个小锅子里面呢？是啊，这很困难。观看并学习吧，只需要把意大利面掰开，这样它们就能进去了。现在需要煮它们并搅拌。哦，这比我想象的还要容易。哦不，我的意大利面变黑了，真是一团糟。Oops！ 他在干嘛？把锅扔掉了吗？天哪，我好像知道谁一定会输了，我也知道谁会赢。我要用一个大的煎锅炒新鲜的西红柿。哦天哪，好美妙的香味儿！现在可以加一些意大利面了，这就是真正的意大利面。真愚蠢，而且你忘了把水排干。你应该这样做。哎呦，我什么都看不见了，我需要擦一擦眼镜。贝蒂，希望你不要介意。我的厨师服不是为了做这个的。What？ 我要穿着它烹饪最美味的菜肴。没错没错，但我不需要服装。我可以用美味的意大利面取悦我的孙女。那我怎么办呢？没错，为什么不使用古老的做面的食谱呢？只需要把2包方便面放进水壶里，快速、简单又美味。观看这个过程很有趣，奶奶对吧？是的，很有创意。而我要在意面中加入磨碎的奶酪，这会使我的菜肴更加美味。真邋遢，做这些需要有美感。加一点香肠会更好，每个人都喜欢。感受一下这种美妙的气味吧。看来我的面也做好了，是时候添加一些番茄酱了。好了，佩奇，是时候品尝了。用餐愉快，孙女。终于，都很有食欲。但水壶里的面条让我有点困惑。那我就从它开始品尝吧。哎，真难吃。现在我要尝尝我最喜欢的香肠意面。这就完全不一样了，非常美味。还有最后一个胜利的竞争者，奶酪意大利面。哦天哪，没有比这更美味的了。奶奶，你赢了。我就知道我会赢，向我学习吧。
个真的非常好吃。现在我想要你们给我做这种饼干，就像史莱克一样。什么？这怎么做呢？非常简单，你们要直接向我投降吗？真是痴心妄想！哎呦，我不应该这样扭我的老脖子的。首先需要筛一筛面粉，当然还要添加必要的调味料，没有肉桂可不行。你在说什么呢？那糖呢？哪有做饼干不用糖的？我想我可以处理好面粉，或者并不是。好吧，现在我的整张脸上都是面粉，真讨厌。是啊，真的很讨厌。我并没有忘记糖，只是需要把它添加到融化的黄油中。我的饼干会有令人愉悦的奶香味儿。就是这样，黄油融化了，现在加入面粉，然后好好的搅拌它们。把做出来的东西添加到面粉中，然后用搅拌机彻底的混合它们。我也记得黄油，在这里，看这多有食欲啊！但我要用手来搅拌，因为饼干需要用爱来烹饪。当然，也不能忘记糖浆。你们说黄油吗？好，到底怎么用啊？它黏糊糊的，它滑来滑去的，就是我说的。但没什么，准确地击中了目标，我的一只手就足以搅拌它了。我的面团快做好了，就剩下把它变成一个扁平的饼了。测量这个饼也非常重要，然后我就会确切地知道我能做出多少饼干。为此，我要使用模具，这样饼干会更光滑。真是太可爱了！就剩下将它们放在烤盘上并烘烤了。哇，你们几乎都做好了，但没什么，是时候让我用面团来做饼干了。我一定会成功的。这就像雕刻橡皮泥一样。现在我做出了这么一个小家伙，羡慕吧？我觉得这太完美了。事实证明面粉很难吃。我的小人准备好了，他的家也做好了，是时候把饼干送到烤箱里了。他们什么时候才能做好呢？噔噔噔，看看我做的多漂亮啊！真好看，像画上去的一样。我的还是要酷得多。哎呦，如果我晚上看到它，我就会睡不着了。好了，该为我的小人建造一座房子了。请注意看，这座房子的所有零件都是我用饼干做的，这样一会儿就可以吃掉它了。看一眼这所房子，心情就会像过年的时候一样好。而当我在看到彩绘的饼干时，我会有好心情。我喜欢糖果，太好吃了。哦，没错，眼睛需要用糖果，还好我没有把它们都吃过。哇塞，贝蒂厨师已经超越了他自己。你是对的，本，我的天哪，吃吧，孙女。哇塞，这是一个小房子，还有一大堆饼干。这个怪物是什么？希望它至少是美味的。哎，好干啊，一点儿也不好。
但这些饼干的样子我真的很喜欢。哦，它们也真的很好吃。谢谢，我非常喜欢。好了，现在是时候开始品尝小房子了。我要从它的门开始。哇，天哪！我忍不住了，这太好吃了！我想吃掉整个房子，当然还有里面的所有居民。这真的不是做梦吗？真的有这么美味的让人愉快的房子吗？哦天哪！很抱歉，房子变成了废墟，但它真的很好吃。贝蒂，这次你赢了。当然了，我第1秒钟就清楚地知道了。